慈乐园一堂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一路爱礼拜堂的兄弟姐妹平安。很高兴今天能够在大家当中，用上帝的话语来彼此勉励。真欢喜有机会在弟兄中间，用上帝话语来彼此勉励。不管你是在场或者是在线上的弟兄姐妹，我相信上帝的话语今天要来鼓励我们，要来提醒我们。我相信无论你是在场还是在这个空中，上帝话语来勉励来鼓励你。今天也是三一的神学主日。今天是三一神学主日。让我也代表三一神学院感谢贵会过去的支持。我要感谢贵党过去对三一神学院的支持。三一神学院成立于1948年。三一神学院成立于1948年。他见证了一件事情，见证了场大事，就是没有任何的事情能够拦阻上帝的作为，就是无场大事会通来拦阻上帝作为。怎么说呢？他讲呢，因为就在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，因为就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阵，是上帝感动了一些的牧者，是宣教士。就上帝感动一寡的牧者，一寡的宣教士。当他们被关进张一的集中营的时候，当伊被受关伫这张一的集中营的时阵，大家都怕得要死。伊人拢真惊吓。但是这些教牧跟宣教士却看到一件别人没有看到的事情。这些牧师、这些宣教士却看到一项代志，人看袂到一项代志。就是当时啊，新加坡还没有一间神学院。就是迄时阵，新加坡我未有一间神学院。所以他们就立定了心志，假如他们活着出来，他们要成立第一间的神学院。所以就立定心志，就讲那是伊拉个汤挖出来来讲咧，因为来建立一间神学院。结果真的，在1948年，这些牧者、宣教士就成立了三一神学院。结果在1948年时阵，这个宣教士就成立了这三一神学院，头一间神学院。大家可以想象，大家可以想象到，在一段非常黑暗、充满暴力甚至血腥的日子里面，上帝的手伸进集中营，感动这些他的工人。你看到在这破裂、真的黑暗的这个、真的最老鬼的这事件顶面，上帝来感动这些人士来创、来建立了这神学院。所以弟兄姐妹，没有一件事情能够拦阻上帝的作为。所以我常在一趟来拦阻上帝作为，包括我们现在所面对的疫情，包括那现今所面对的这疫情，不管是战乱，无论是战争难乱的时阵，不管是经济风暴，还是这经济风波的时阵，甚至现在的疫情，甚至现今的这疫情，上帝的手依然动工，上帝就有话是绑钢的那种感。今天我们带着这样的信心来领受他的话语。今天咱不准着这款的信心来领受上帝话语。今天我要用的是箴言25:2的经文。今天要用箴言25:2的两节的经文。这段经文就是在箴言25:11-12，大家非常熟悉的。这个经文就是在25:11-12，是大家所熟悉的箴言的经文。那我再次的先念第11节。我好像在谈11章。十一节这么说，一句话说的何宜，就如金苹果在银网子里。11章这句话跟我合宜，就亲像金的苹果在这个银的网的里面。哇，这句大家都非常熟悉，对吗？这句话咱拢真熟悉。到他讲什么呢？你讲什么呢？其实这一节啊，里面又有金又有银哈。这个未来面讲到金啊，讲到银哦，金的苹果，银的王子。金的苹果跟银的这个王，什么意思呢？什么意思呢？也就是说，一句话说的合宜呢，是非常非常非常宝贵的。讲这个未来讲合宜来讲是非常非常的宝贵的。那个金苹果跟银王子是要带出这些话是非常宝贵的意思。金苹果跟这个银的棒子代表讲这个话是真的重要，真的宝贵的。所以弟兄姐妹，话讲的合宜啊是非常重要的。所以兄弟姐妹，这个话来讲合宜也是非常重要的。我曾经听过一些的会友跟我我曾经听过会友这样分享哈。我听过一些会友跟我这样的分享。这些是比较年轻的会友，这是看年轻的会友。有些时候呢，当他们去
去到父母亲的家的时候哈，不是应该这里北部会出来时阵，父母亲可能一开门见到他会讲的，有些时候会讲一些话会伤到他们的。所以北部开门了就看到伊呢，可能讲一挂伤到伊的话。哎呀，什么话呢？什么话的话呢？你想象这个情节哈，啊，你若像一挂的也警察，哇，然后就敲门了，就开门了。爸爸妈妈就开门了，爸爸妈妈就开门了，看到孩子在外面，看到孩子在外面，然后父母亲第一句话，啊，老母头一句话就讲，哇，终于有空来看我了，最后果然有时间来看我了，哇，这句话，我觉得讲得不太合宜，我是说的没什么合宜啊，其实孩子们是带着快乐的心来看父母亲的，其实孩子是带着快乐的心要来看父母的，或许孩子们很忙，很久没来看父母亲。啊，真的是囡仔老真的无闲，只能顾不来看父母了。但是当门一开，父母亲说：“哇，终于有空来看我。”这个说的合宜吗？那是父母就开门讲：“哇，是很经过你有时间来看我啦。”这句话讲的合宜无咧？那怎么样才能够说的合宜呢？你再讲到我合宜的话，我们来思想一下。那是修的咧。那在原文里面呢，这个合宜啊，它是一个非常丰富的一个字。啊，这个经文里面说讲这合宜是真正丰富的一个理解。假如你比较不同的翻译的版本的话，那是那比较无相款的翻译的版本来讲咧，有不同的翻译的，无相款的翻译的。有一些的译本呢，他会把它翻成这个合宜啊，翻成合时，就是适合的时间。啊，有时我翻译是翻译讲是合宜的翻译叫合适的，这个适合的时间。也就是英文叫做 timely， 就是合时的意思。这个是合时间的。也就是什么叫做合宜的话，就是要讲对时间。这个合宜的意思讲对时间啊。太迟讲也不可以，看我讲不好；太早讲也不可以，早讲也不好。在正确的时间讲对的话，这个叫做合宜的话。正确时间讲对话，这是合宜的话。什么叫做正确的时间呢？叫做正确时间呢？啊，我给你一个例子哈。好的，对对。其实呢，我相信所有做先生做太太的，很多时候最怕在错误的时间听到他的配偶跟他讲话。啊，我想在做先生的，还是做太太，伊就真正讲，伫这时阵咧，听到讲不合时间的个话。什么叫做不合的时间呢？什么不合时间的话咧？举个例子，先生在要出门了，绑鞋带要出门上班了。比如讲，先生你拄啊要出门咧，把鞋带是准备出门啦。刚刚要出门。拄啊要出门。太太在后面说。啊，太太就往后边讲。亲爱的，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讨论。你说亲爱的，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讨论。那一只脚都快出门了哈。但是就看你出门了。怎么样讨论呢？没得讨论呢。这个就不合适的时间。这就不合适的时间了。又换句话说，我就跟我说，太太辛苦了一天，很累了，已经上床要睡觉了。啊，太太辛苦了，规日真正夜深的时候要去睡了。头一躺在枕头，快要睡了。都多要。到你们床底要困的时阵呢，突然间听到有声音，忽然间听到声音。亲爱的，我想跟你讨论很重要的事情。亲爱的，我准备跟你讨论一件很重要的代志。这个呢就不合时了，这就不合时了。人家都快睡了，人都要困啦。你要跟他讨论重要的事情，你要跟他讨论重要的代志。所以一句话说的合宜，从这个角度来讲，就是一句话说的合时啊。所以讲，故为讲合宜，一直讲的讲到合时间呐。是非常宝贵的。这是非常宝贵的。我们要选对的时间讲对的事情。那就讲对的时间来讲合宜的代志。那另外一个意思呢？另外一个意思呢？假如你看一些版本的话，它的翻译不是用合时啊，我这块版本的翻译就叫做合时啊。有一个版本呢，它的翻译是在适合的场合啊。另外这块翻译讲的是适合的场合，在适合的环境，就是适合的环境。也就是说，一句话，你即使你讲的对，你要在适合的环境讲啊。就讲这个话，虽然是讲对，但是就变成适合的环境来讲。是。你讲的话是对的，是的，你讲话是对的，但是需要现在讲嘛？但是是在这个场合讲嘛？跟这场合来讲呢？所以当我们要讲合宜的话的时候，不单是讲内容要对，而且要在一个正确的场合来讲。所以你讲这合宜，为唔得啦？是这内容就对，佫是要伫个适合的场合来讲的。然后呢，又有一些的版本啊，你哪个怪版本呢？
他说啊，什么叫做合宜的话？什么叫做合宜的话呢？那个翻译是要讲的恰当的话啊，也翻译是讲对讲到适合恰当的这个话，就是用合适的表达方式所讲的话，就用合适的表达方式来讲出来。就是我们讲话的内容不单单是要正确，而且我们要用正确的表达方式。就话出来讲，但是内容是对的，并且要用合适的方式来表达出来。其实在这里我想继续的延伸圣经的一个意思，这是主要各位的研究在圣经里面的意思。一句话讲的合宜，不单单是那个内容正确就够了，各位说的合宜不单单是说这个内容是正确就够了，我们要选时间，那就选时间，我们要选场所，那选个场所，我们要想想怎么表达，那边再想来表达出来，这么麻烦哦。哇，真麻烦嘞。我再讲下去，我看没有人要讲话了，对不对？讲是无人爱讲话啦。讲话这么麻烦。我讲话真麻烦嘞。其实讲话本来就麻烦。其实讲话本来就是真麻烦嘞。但是当我们的讲话是出于爱心的时候，但是当咱讲话就是要出于听心来讲嘞，我们就愿意花时间。那就关于用这时间，我们就愿意花时间去想怎么表达。那因为你用这用时间来想怎样来表达。其实，在我牧会的这么多年呢，我最怕就受到一种电流，就是我怕你不知道，让我告诉你。啊，就是我惊，我最无会啊，最你啦，就是惊讲收了这款的电流，我真惊你唔知啊这样代志。然后呢，里面就一大堆的电流说，这个人呢、啊，让我告诉你，他是这样。用这个人摸摸，这个人就是按你款的人，我跟你讲长长，跟讲给你听。那很多时候，这样的电邮，它的内容哪怕是正确的，虽然这款的电邮呢，就是讲也是正确来讲的，我觉得那个心态啊不正确。可是我看对方的心态是不正确的。有一次我收到这样的电邮，怎么请问这款的电邮？就是我怕你不知道这个人呢、啊，你要提防他。是讲我惊你不知影这个人啊，这个人你得提防伊啊。后来我收到这个电邮的时候，我就跟那个发电邮的人吃了一顿饭。后来我收到这电邮以后，就跟这个发电邮的这个人来家吃一顿饭。我就问他，我就问他，你发给我这个电邮哈，我应该让这个人知道，是你发给我的吗？我讲你发这电邮给我，我是不是应该和跟这对方这个人讲，会知影呢？他说不可以，不可以，你不可以让他知道，我给你知道。哎，我没得，你不是你唔通可以知啊？我是我发这电邮啊你。然后我就说，你要我采取行动吗？没，我然后我问伊讲，你要我采取什么行动呢？他说哦，不要你采取行动。我不需要你采取任何的行动。然后我就告诉他说，假如你不要我采取行动，我又不可以让他知道，那你为什么要寄这个电邮给我呢？然后我就问讲，你既然无爱我采取任何的问。行动，佮无啊可以知呀？啊，你发这电邮给我的目的是甚物呢？弟兄姐妹，很多时候我们讲一些的事情，其实哪怕内容是对的，我们的心态其实是不对的。啊，姊妹，现在就是像咱讲真多的代志，虽然内容是对的，但是咱的心态无正确，唔对。因为我们的心态是证明说我比那个人更聪明。因为咱的心态是要甲人讲，我比伊这些人更聪明。我比这个人知道更多的事情。我比这个人知道更多的事情。弟兄姊妹，当我们的心态不正确的时候，弟兄姊妹，当我们心态不正确的时候，哪怕我们讲的东西是正确的，虽然他说的话是正确的，他也是不合宜的话，他也是不合宜的。所以今天当我们思想这一段经文的时候，我们想到说要讲一句合宜的话，我们真的是需要审查自己的心。所以真的需要当我们要说一个合宜的话的时候，我们就来审查我们自己的心，我们是不是有一个正确的心态？那是不是有点正确心态呢？我们有没有选对的时间？那是跟谁最有时间呢？有没有一个适合的场所？有点适合的场所呢？我们有没有一个正确的表达的方式？是正确表达方式呢？太难了，太困难了。所以圣经说啊，一句话说的合一啊，宝贵的不得了。所以圣经讲，各位人讲个合一是不是真正的宝贵呀？然后我们继续看第十二节的时候，话十二节安尼款讲咧。你知道我们讲了这么久，还在第十一节哈？讲安尼个个是第十一节咧。那第十二节怎么说呢？第十二节讲什么咧？让我来念给大家听。念给大家听啊。十二节说，智慧人的劝诫在顺从的人耳中，好像金环和金首饰。伊讲，这智慧人的劝诫啊，在这顺从人的耳腔中咧，亲像一个真金的这耳环，耳环，甲是真金的这个装饰。
对，又金又来了哈。啊，过去金金也过来了。但是十二节跟十一节有不一样的地方。现在注意在这一节跟十二节无相像的所在。十一节教导我们讲话的态度。十一节是讲讲讲话的态度。十二节教导我们怎么样听话。然后十二节教咱教导咱安怎来听话。因为十二节告诉我们啊，智慧人的劝诫啊。也是宝贵的不得了。然后你十二节讲，这个地位人的判断是真正宝贵的。我们要懂得顺从，恁来怎样来顺从？当我们能够顺从智慧人的劝诫的时候，是非常宝贵的。所以，当然要来顺从地位人的这个判断时，真的是非常的宝贵的。所以第十一节、十二节，我们需要一起来读。所以十一节跟十二节就应该做着 A 来读的。我们不单单要学会讲。咱当然爱学习来讲，我们也学会听。咱就学习来听。很多年前，我碰到一件事情，让我印象很深刻。我就那几年前，我拄着长大事，我就印象真的深刻。有一个人，他跟我约会，就是要约见我。啊，有一人那边把我三幺要来见面。然后他忘记那个约会的时间。但是为记得要回时间。那么他就短信给我。原来是好，我的短信。他说：“哎，我什么时候要见你啊？”我是不是我那边看你嘞，见你嘞？当我收到这个电邮的时候，我很纳闷。因为在我的印象当中，当我们去约要约见一个人，却忘了时间，我们应该先道歉，对不对？啊，对。当咱那是听到是人要跟咱撒谎时阵呢，迄对方既然未记撒谎时间，也应该来道歉。我们应该说：“哎呦，对不起，我忘记时间了，请问是几点？”咱那是未记，咱应该来道歉讲：“对不住，我未记时间啦。”但是这个人没有哦，但是这个人无啊。后来他见到我，然后搞把啥见面去做，哇，还是嬉皮笑脸的，不过是笑眯眯的，笑嘻嘻的，好像没有回事，真的无常代志。后来我忍不住就问他，我就告诉他，然后我就弄袂掉就改讲，我就告诉他说，以后你跟人家约见，你忘记时间，你是需要道歉的，你知道吗？我就改讲，以后你若在跟人约时间来见面，你若未记时间，你唔甲对方来道歉。后来我就问他，你在教会的人际关系怎么样？我就问过你在教会这个人的之间的关系是怎样样嘞？啊，这个人很坦白，这人真的坦白。他说，不是很好。你讲不是讲真的好？那我心里想，难怪哦。我心怪怪的，安尼看哦。后来我就告诉他之后，我就说，在教会里面有没有人像我今天告诉你这样的来提醒你？然后我就讲，在教会中间有人安尼款来提醒你，亲像我今仔日提醒你一关样哦。这个人的回答叫我，这件事情是二十年前的事情了，他的回答叫我到现在都忘不了。啊，这代志已经发生二十年前了，到现今我还是未记这个代志。他怎么回答我呢？怎样又回答我呢？他说没有人当面像你这样的提醒我。你讲无人像你安尼当面来提醒我。但是我知道他们在背后讲我。但是我知人背后来讲我。当我听到这件事情的时候，我感到非常伤心。你我听了真的伤心嘛？弟兄姐妹，今天假设我们在教会里面没有真的能够彼此出于爱心说诚实话，彼此提醒的话，那你教会今天那是来无彼此信息的来提醒对方来讲呢？真的，我们会变得像这位的弟兄或者姐妹这样，已经快四十岁了，还不懂那些基本的做人的道理。啊，你那就好，这个人已经差不多四十岁了，你果不要来做这基本人应该做的这代志。现在我想可能给大家很短的五秒钟啊，你觉得在你的一生里面有没有人当着你的面来提醒你，甚至来劝诫你呢？啊，我来大家五秒钟来想看看，是你一生中间是不是有人来当面来按你看来劝诫你呢？假设有的话，那是有人讲，你要爱这个人，你就听这个人，因为他很爱你哦，因为真的听你爱你到一个地步，他愿意当着你的面来提醒甚至警告你，因为他听你一说愿意在当面来劝诫你，来警告你，而不是在你的背后讲你，不是在背后来讲你。但是很多时候我们要思考啊，假如说我们真的活了一辈子都没有人敢当着我们的面讲我们，我们也要思考一下。但是那想看卖，那是一生中间无一个人来敢来跟你当面来讲咱来劝诫咱的，那家己来去检讨来思想一下。会不会我们给人家一种印象啊？假设人家跟我们坦白的话，我们就崩溃了哈。是那些人来跟你来当面坦白来讲的时候呢，你就会冻未掉了啊，你就忧郁症啊，啊，你就有这个忧郁症啊。然后呢，你一年不要去教会了，就你怎么去礼拜堂啦？假设这样的话，有谁敢坦白的来
指责你，甚至来劝诫你呢？你看什么人会敢来当面来指责你，来劝诫你呢？所以弟兄姐妹，当教会要成为一个真的能够彼此劝诫的一个群体的时候，首先我们需要做一个虚心的人。所以教会要做一个有劝诫这个团体来讲呢，咱自己本身来做一个谦虚的人，让人家有胆量、有信心，当面来劝诫我们。好，然后当面有信心来个当面来劝诫你。然后我们要做一个顺从的人。然后你来做一个顺从的人。就是说，假如说对方给我们的是一个智慧人的劝诫，我们要懂得顺从。所以那是说，然后那就是有智慧的这劝诫，那就应该做一个顺从的人。而圣经告诉我们什么呢？圣经刚才又跟咱讲呢，我们顺从智慧人的劝诫的时候是非常非常宝贵的。所以那顺从智慧人的这劝诫是非常非常宝贵的。弟兄姐妹，今天教会就是一个能够与彼此用话语来建立的群体。所以弟兄姐妹，这教会就是这样彼此用话语来灌溉一种团体。其实上帝很奇妙，上帝真的非常奇妙。不管我们健康有多健康，或者身体多软弱，但是无论是那是偌健康还是偌软弱，我们都能够用我们的话语来帮助别人，用我们的话语来建立别人。那通用话语来帮助别人，来建立别人，所以不要吝啬自己的话语。所以讲什么用？讲什么用？那自己话语多讲鼓励别人的话，讲较侪鼓励人的话，多讲多用上帝的话语来彼此激励，用上帝话较侪用上帝话来激励别人。学习在爱心里面讲诚实话，学习在心中来用诚实的话来讲，彼此学习做一个彼此顺从的人，彼此来学习做一个顺从的人。今天圣经告诉我们，我们要彼此的顺服。圣经今天跟咱讲了彼此顺服。这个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道理，这是真的重要的道理。最后从这样的一个经文，两句经文里面，我在思考说，其实我们所相信的上帝是一个对我们说话的上帝。所以我对这两节圣经来想，可能想到上帝是一个跟咱对讲话的人。上帝要对我们说话，上帝要跟咱讲话，而且他要兴起一群人成为他的传道者，并且也要兴起一群人来做他的传道者。所以我们的祷告是上帝不断的兴起传道人来向我们宣讲他的话语。所以我们祈祷求上帝来兴起一群的传道人来跟我们讲上帝的话。我们不单单是用人的话语彼此勉励，我们要用人的话来彼此勉励，我们更加要用上帝的话语来彼此勉励，我们用上帝的话来彼此勉励，我们用上帝的话语来彼此提醒，用上帝为了彼此提醒，我们也学习做一个顺从上帝话语的人。那彼此学习的我觉得顺从上帝为了，如果在战争的时候，上帝没有停止工作呼召人，而是在战争时候没上帝来呼召人来呼召人来做工，我相信无论在什么是年代，包括现在的疫情，上帝会继续感动人，继续的呼召人来做他的传道人。所以我相信无论在什么样的情形，包括现今的这疫情，上帝继续来宣教，来呼召人来做传道人。所以在疫情的时候，三一神学院也会继续的坚持我们为教会培养传道人这样的一个使命。所以在这疫情中间，不能三一神学院有完事的呼吸这个来训练传道人的这个使命，让我们能够真的继续的教会能够继续的兴起新一代的传道人。那希望教会继续来兴起新一代的这个传道人，不但懂得宣讲真理，来怎样来宣讲真理，而且能够用适当的方式来宣讲真理，并且用适当方式来宣讲真理，有正确的心态，有正确的心态。懂得在正确的时间，正确时间，用正确的方式宣讲上帝的话，用正确方式来宣讲上帝的话，这是非常宝贵的，这是非常宝贵的。希望大家继续为三一神学院祷告，希望大家继续为三一神学院来祈祷，也继续为华文教会来祷告，并且继续为华文教会来祈祷。因为新加坡的华文教会、亚洲的华文教会需要更多的传道人，因为今天的亚洲的这华人的教会需要真的对传道人来宣讲真道，来宣讲真道，在不同的处境里面，用合适的方式来传道。你不想换的处境里面来讲到合适的为了传道，教会跟神学院这样的合作，肯定会祝福我们的下一代。这教会跟神学院的彼此合作，一定会来
来栽培了最好一只代。在今天这样特别的一个三一神学主日，我再次的感谢归会对神学教育的看重跟支持。今天你这三一神学院这主日中间呢，我特别来为贵教会来对恁过去的支持来感感谢。让我们一起祷告。那啥来祈祷。天父上帝，我们感谢你赐下你的话语。天父上帝，感谢你的属灵的缘故，提醒我们，我们的确是能够用话语来彼此服侍。我们怎样？他彼此用缘故来彼此服侍，来彼此建立，来彼此建立。也祈求上帝继续的使用慈乐雅义堂，上帝继续的使用慈乐雅义堂，不断的兴起你的仆人，不断的兴起你的仆人，也不断的能够加强。慈乐雅义堂跟神学院的合作关系，并且来加强慈乐雅义堂跟神学院的这个关系，让一代一代的传道人能够这样的被培养出来。哦，这代这代传道人从安尼块的情形之下来受栽培，让这个年代、这个时代能够不断的听到你的声音。你这年代、你这时代之尊，和你的主民一同听到上帝的话语，赐给弟兄姐妹聪明智慧，赐给弟兄姐妹聪明智慧，能够用适当的方式来传讲你的话语，用适当方式来传讲你的话语，来顺从你的话语，顺从你的话语，彼此建立，彼此建立，成为一间好容神益人的教会，来建立这里用心的人的这里教会。我们这样诚心的祷告，是奉靠耶稣基督得胜圣名。我们诚心祈祷，是奉主耶稣基督圣名。阿门，阿门。愿神祝福大家。愿上帝祝福大家。